至今，中共邪恶政权对上亿信仰真善忍的法轮功学员进行了长达21年的群体灭绝性的迫害。纽约法轮功学院在7月17号晚间，在网络上举行了720纪念活动，会议提到“天灭中共大潮”正在全球进行，中共解体在即。 法轮大法信息中心发言人张尔平提到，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到今天仍在持续，但法轮功学员21年来和平理性反迫害，揭露中共邪恶，获得多个国家响应。The U.S. Congress has passed multiple resolutions supporting Falun Gong's human rights. The European Parliament has also passed a similar resolution. Now in the U.S. Senate, there's a Senate resolution 274 is being circulated, and over 30 members of Senate are co-sponsoring this bipartisan resolution. 仅在今年上半年，在中国遍及28个省，至少5000多名法轮功学员被绑架和骚扰，至少38人被迫害致死。追查迫害法轮功国际组织发言人汪志源表示，中共解体在即。 呼吁全球人士全面收集中共迫害法轮功的罪证。我们提醒各国政府、组织和世界各界人士，在这历史的关键时刻，站在正义的一面，全面清算中国的反人类罪行，在地球上永远的彻底的消灭共产邪恶。全球退党服务中心主席易容介绍，目前已经有 3.6 亿中国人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，川普政府推出一系列打击中共的政策。越来越多的民族国家正在对中共邪恶政权形成围剿之势，国际反共联盟迅速形成，中共四面楚歌，陷入绝境。天灭中共的步伐越来越快了。18、19号两天，在纽约市内，法轮功学员组成了车队，一辆辆车身悬挂着 天灭中共，天佑中华，停止迫害法轮功，拒绝中共远离瘟疫等中英文横幅的私家车，从法拉盛出发，途经曼哈顿中城、时代广场、华埠、中林馆、布鲁克林八大道等，吸引了过路民众以及司机们的目光。新唐人记者柯婷婷，纽约报道。